郑泰吉，他是台湾司法史上第一个遭到枪决的议长，这是他当年被押赴刑场所留下最后的背影。堂堂一个议长，为什么落得如此下场呢？这是因为当年他在光天化日之下，他不顾被害人母亲的苦苦哀求，以行刑的方式枪杀了他从小一块长大的好朋友钟远峰。郑泰吉他完全没有把法律放在眼里，他还曾经非常嚣张地说，过了高平溪之后杀人无罪，俨然他已经把自己当成是屏东皇帝了。而这就是当年台湾黑金政治最猖獗的一个缩影。有多猖獗呢？在命案发生之后，钟远峰他的母亲立刻打电话报警，声泪俱下的控诉议长杀人了。而据说当时派出所所长还告诉他，你不要乱讲话，议长怎么会杀人呢？一定是天色太黑，你看不清楚，认错人。况且大家都知道，钟远峰和郑泰吉两个是从小玩到大的好朋友，他们交情超过了30年，就算吵架也不至于闹出人命。但事实上，在案发前那一阵子，这两个人的的确确因为赌场的利益闹得不愉快。那天早上，郑泰吉他一行五个人来找钟远峰，钟远峰本来还打算要请郑泰吉上楼来泡茶，兄弟之间有什么误会不能够坐下来好好聊呢？谁知道郑泰吉他根本没有打算跟他聊，二话不说，这三个人连开了16枪，当场就把钟远峰给打死了。而在屏东潮州国中旁的永坤路上，冬天的清晨天色尚未全亮，路上的人车稀稀落落，但这一天路口两辆黑色宾士轿车一大早就在这里等候。没多久，突如其来好几声枪响划破了街头的宁静，枪声惊扰了附近的居民，当地辖区派出所的员警第一时间接获通报前往现场。远远的，警方就发现报案的地点是潮州当地娱乐界名人钟远峰的住家。我觉得怎么会是这里呢？到了时候，因为他的房子是3楼透天的，那整排的房子，他那一间最高的。一看到报案的地点是钟远峰的家里，远警心里的不安越来越强。退休警官阿东当年第一时间赶抵现场，他告诉我们，现场的情形只能用惨不忍睹来形容。他去的都是加装那个铁点的嘛，旁边就是铁栏杆嘛，他的车是停在右边，接着门小门进去之后，直接就到里面了。他就是躺在他的车子的旁边，消防队救护来看一看，已经都没有气息，十几个弹壳在地上。满地的弹壳，不难想见歹徒是带着多大的恨意杀意而来。钟远峰的身体几乎是体无完肤。他妈妈在里面那边哭了、哭着说：“我怎么会这样？”远警赶紧上前安抚钟妈妈的情绪。最重要的是要问清楚，到底钟远峰招惹了谁？我想仔细的问，知道是谁枪杀那个钟远峰的吗？他毫不犹豫，他讲说是郑泰吉。一听到郑泰吉三个字，在场所有人愣住了。郑泰吉是现任的屏东县议长，议长怎么可能带头杀人？我说：“长说你不要乱讲话嘞，郑泰吉是议长嘞，议长怎么可以随便杀人？而且太给了议长和钟远峰又两个又那么好。”郑泰吉跟钟远峰两个人是儿时玩伴，小时候郑泰吉总爱窝在钟远峰家里，长大后两人经营赌场，大家也都有合作。郑泰吉有什么理由要狠心亲自枪杀好友？当时所有人心里想的是，有没有可能是天色较暗，钟妈妈看错了？伊穿八条那个鬼，那个你，唔好拿你，你安尼吼，大家好朋友唔好安尼，有啥物代志，天光我搁甲你讲，我拢甲鬼咧啊。郑泰吉就把他钟远峰这样子弄到一边，然后。那个钟永峰就跟他母亲讲：“你赶紧走，赶紧走。”这边的棒，这个枪就下去，然后就乱枪十几枪就把他打死。然后他还转头过去，还朝钟妈妈开一枪。钟妈妈明确的指认是郑泰吉。伊就两个拢甲插咧，一插插水无够，两个拢甲插咧啊。钟妈妈说，她为了救儿子，她跪求郑泰吉饶了儿子一命。但郑泰吉完全不顾往日情谊，当着她的面扣下了扳机。杀子之仇，她不会看错。
被害人的指证莉莉，现在只要把正太吉跟相关涉案人员逮来问清楚，相信很快就能厘清案情。但有这么容易吗？正太吉他愿意乖乖配合吗？在命案发生的当天中午，屏东县的刑警队，他们从霹雳小组调来了50个人，在检察官指挥带队之下，他们直接前往正太吉的住处去搜索调查了。有媒体事后是这样报道的：当检警大队人马抵达现场的时候，正太吉他不断拒绝开门配合，而且还闹了一堆的小弟，他把警察赶走。检察官回头一看，怎么发现人都不见了呢？带来的警察呢？只剩下检察官一个人，一脸错愕，被请进了屋子里头。让他在屋子里走了一圈，就被轰走了。正太吉他真的这么嚣张吗？事隔多年，我们访问了当年带队的刑警队长杨炳春，他说根本不是这样子的。事实是他跟荷枪实弹的霹雳小组直接冲到了办公室，甚至每个人都已经做好了搏火的准备了，怎么可能中途落跑呢？杨炳春甚至还请检察官写了一纸声明，证明他绝对没有中途落跑。但是从这一点也可以看得出来，当年正太吉他真以为他能够只手遮天，甚至在隔天的报纸报道钟元峰命案的时候，竟然没有任何一家报纸敢直接点名正太吉这三个字涉案，连记者都不敢挂名报道。那么这时候呢，我跟副队长调集了50位霹雳小组跟便衣刑警人员，我们到达正太吉位于屏东市公园路他的住宅。我一开始呢就部署所有的警力。眼前这栋位在公园西路和和平路口三角窗的5层的建筑物，就是正太吉的住家。大批远警荷枪实弹抵达的现场，立刻就把现场给团团包围。当部署完毕之后，我第一个按电铃，我跟副队长还有22位的这个霹雳小组，还有便衣刑警，就直接冲上正太吉的2楼办公室。大门一开，大批远警立刻冲上2楼，但不若警方预期的会遇上歹徒的顽强抵抗，这屋子里只有正太吉跟他的父亲。然后我跟正太吉说，我们今天来缉捕的原因，因为你涉及杀人命案，所以呢，两位霹雳小组就当场呢跟正太吉逮捕了。逮捕之后，正太吉很不高兴，他说：“我是代表90万人口的议长，你们对我这样很不礼貌。”正太吉大声呵斥，紧张的气氛一触即发。经过一番的沟通，才让正太吉同意配合调查。他同意啊。由现场检察官、跟书记官来著作笔录。当时刑警队长杨炳春带着3名刑警从3楼到5楼每一层楼进行搜查，没想到才刚搜索完毕，等到下楼却发现包括了检察官还有霹雳小组全都离开了，只剩下他跟另外3名刑警留在现场。尽管心里觉得诧异，但是杨炳春仍对正太吉说了这些话。我跟正太吉讲说，我们来缉捕你的原因，因为你涉及钟元峰杀人命案，有人指证。然后我从他肩膀敲了一下，我看他低个头，脸部发青，不敢看我。在我办案的直觉上来，我就认为你涉案的成分很大。然后呢，我跟这3位刑警就离开现场。正太吉的表情说明了一切，但倘若正太吉涉案情节重大，检察官制作完笔录怎么没有拘留他，反倒放了他？为什么检察官没有跟他缉捕的原因，可能他矢口否认涉案，他也不是说故意跟他诉犯，有考量一些因素，因为当时的证据可能比较薄弱，而且亲人死者的母亲主证，证据比较薄弱所以有很多这个证据必须由我们警方再继续的来这个搜证。没有办法直接押人，最主要的原因是检察官认为整起命案只有钟妈妈的单一指证，没有其他证据，没有其他证人。尽管钟妈妈是目击者，却因为有亲属关系，指证力不够强。但检察官不拘人，警方哪有办法动手？叫他们指挥吧，叫他们办得听，叫他看的。迄阵冇咧办啊，只是无用较强势的作为，讲伊个阿凯安尼。尽管检察官叮嘱警方要加紧搜证，还要盯紧正太吉，
但警方自己心里也明白，要办他没有那么容易。他在我们的中线警察这方面哦，算是个头痛了。你没有切实的证据，那你惨了。他想办法修理你，不管是局长或是副局长或是派出所长都一样，他不管你是谁了，只要他讲的话，你就是顺着他。皇帝嘛，你是皇帝，我说了就算了。你如入冬天，你冰冻安尼遐，迄个口，一堆人往我里啊，要退出来的人都多嘞。郑泰吉是屏东县议长，人称屏东皇帝，平时在地方上横行黑白两道，他都吃得开，人脉很广，影响又大。平时郑泰吉在地方上为非作歹，屏东警方大多都是敢怒不敢言。这一次他卷入命案，靠着目击证人的证词都没能把他逮回来，还能有什么办法？好，郑泰吉他最有名的就是一支棒球队，不是他爱打棒球，而这个球棒呢，也不是用来打棒球的，是用来砸店打人的。这一群小弟，他们每个人都身穿白色的衬衫，然后深色的长裤，脚踩着白色的布鞋，打着郑泰吉的名号，想打谁就打谁，这么嚣张，难道警察都不管吗？谁敢管啊？下场就是被郑泰吉叫到议会去修理、去罚站，因为警察的预算的生杀大权也都在郑泰吉的手上，甚至连当年的屏东县长苏贞昌，他都曾经坦承，就算他是县长，他也治不了郑泰吉。检警告诉我们，早在钟元峰命案之前，有黑道背景的郑泰吉就已经在地方上横行，再加上身为议长的黄袍加身，他的狂妄在屏东没有人治得了他。曾任屏东地检署检察官的蔡前明说，郑泰吉在地方上无法无天，当时检察长方万富要他暗中默默搜集郑泰吉的不法事证，这一追查下去，掀开了屏东皇帝在地方上种种荒诞不经的离谱行径。都是传统那些赌场啦、色情嘛、娱乐场所这种嘛。体制内他是议长，他本来就有他的势力；体制外他又是屏东最大的黑道大哥，所以他在屏东的影响力是水银泻地、包山包海。他假如想要去做的事情，他大概都可以如愿。郑泰吉在屏东最有名的就是他的棒球队，这支棒球队不打棒球，专打不顺郑泰吉眼的所有人。他每次一出动，就是带个一二十个小弟，那个小弟都穿制服，李小平头，穿白色的衬衫，深色长裤，那穿布鞋。这十几个小弟当中，还会有人带一个旅行袋。有可能里面放枪械。一处理机就有三台，这是几呢？那只要都一通电话，可能差不多五分钟，可能有一两百个，都是穿白布鞋。唯一特征的北部鞋啊，较乖，较喜欢。处理的家己的拢穿北部鞋啊，尽量快来部队了，搁一个两个来，顾客你也增加无爱啦，太起来号召了，我们今天可能就停摆。这一支号称白布鞋部队的棒球队，让黑白两道闻之色变。因为所有的成员都是年轻人，血气方刚。平时棒球队的大本营就在屏东市自由路上，整条自由路都是他们的地盘。他屏东市所有深色场所都是插打狗嘛，你没有给他插股的话，你最大最多倒霉。比如为数一个月哦，故意哦伊。也派人里啊，然后一个职位啦，组长啊，监理里啊，一个月五万哦，还是领五万，哦，伫遐维持。伊个下面的人定定，一个脚踏车啊，叫卡车啊，伊就专门做咧供电。检警口中的这个卡车，就是郑泰吉的棒球队队长。平时他专门在自由路上卖兄弟牌毛巾，谁敢不买单，就等着被找麻烦。娱乐业者，他送那个欧心毛里去，业者核算看看那个数量对不对，也被他打。他说我收多少钱就多少钱。啊，伊若食酒鬼，伊一间店入去若看，看讲哇，你机会干啊，这水哦，等下来用红牌，你这装潢哦，你这装潢爱花牛啊哦，啊，等一下就讲牌了了。跟店其实都没有怎样，他就高兴。他们曾经去一个茶艺馆，那个茶艺馆装潢得很漂亮，他们觉得很满意。隔天
郑代吉的小弟就去那个茶艺馆跟老板说，当哎，对你的店做有兴趣了。后来郑代吉就用300万给他买下来，据说那个茶艺馆光装潢就1000万左右。店要砸要买，能不能开门营业，都是郑太吉跟他的棒球队说了算。在地的店家个个敢怒不敢言。伊若搁出来，就逐工来俾你点点，逐工来你讲点，逐工诶哦，天天哦，拢欠太吉啦，所以就是我太吉啦，伊呐我太吉啦，伊呐，啊就无人敢安怎，乌诶唔敢安怎，乌诶听着惊，啊白诶无在条处理，因为伫阿遮一般拢不敢提告，甚至拢唔敢报案。被砸的店家不敢报案，难道警方就不能主动出击吗？砸店都知道啊，但是你警力一无都无人敢提过啊，啊警察处理无提过，毁损而已啊。啊，一般嘛是一寡，比如讲枪啊、伤害、毁损，指头拢这尔嘛，啊大脚、下脚、开警察啊这尔，你老想做？你办伊袂倒啊，不痛不痒啊！你看我来甲办伊，办一个归顺状态，啊来我，搞不啊，还没办到他，我就先恐吓他啊。郑太吉是议长，议会里也有不少亲郑太吉派的议员，手中掌管警察预算的生杀大权，让这些地方员警动辄得救，执法绑手绑脚。所以这地方警察无奈，长期的无奈嘛是安尼。你拢装以为？啊，我咧结婚啥拢是二婚啊！啊，你二婚你二完，可能你就我都去甲得势啦。而且他们后来把当年属于警察的超勤津贴、加班费，通通删除，删了好像1亿多。那一阵子我听说了，警察局长常常必须要到郑太吉的家里面去，跟郑太吉去安抚啦，去跟他协调。一手执法，还得一手安抚议长。一旦不顺郑太吉的意，接下的日子可就难过了。他在当议长的时候，屏东县警察局有一些非常有作为的警官警察，他们严格取缔赌博性电玩。郑太吉就曾经把这些有作为的警官警察叫到议会去羞辱、怒骂。可能是朋友开设的这个电动玩具吧。那屏东分局依法取缔啊，那么这一件发生之后，引起郑太吉的不满了，所以请我们这个警察局长、副局长，还有我嘛，以及各分局副局长，到议会出席3天了。不让谁说话，你就别说话；我让你说话，你才可以说话；我叫你站在那里罚站，你就罚站。啊，警察局长啊，审查预算的时候，你敢怎么样？我还没有问完，你站着，那我也不问，你就边罚站。当时郑太吉拥有一家地方电视台，所有的质询过程全都被录下来，而这些都成了他的施政政绩。透过他自己的第四台系统，把羞辱警察警官的画面24小时不断的播出。郑太吉啊，录了一段他在议会里面被他立正质询的这个画面，然后呢？郑太吉把它做成很多的这个录影带，发送给地方选民。他说：“警察是什么东西？局长碰到我都要立正站好，有什么事情我不能帮你们摆平的，所以警察是没有用的，什么事情要找我。”郑太吉升了屏东最大的黑道，又是县议会的议会之首，黑白两道都拿他没辙。那媒体呢？身为第四权的媒体，有监督政府之责。却没想到，在国境之南的郑太吉王国里，连无冕王都无法幸免于难。好，郑太吉在屏东作威作福，这已经是公开的秘密了，记者都知道，但是却没有人敢写敢报道。谁敢写，下场就是郑太吉他的棒球队又要出动了。当年有一家报社写了郑太吉看了之后不太开心的报道，很快的棒球队就找上门了。男记者被球棒打，女记者被扇耳光，整间办公室被砸得稀巴烂。据说当时有记者，他们是穿着防弹背心在屏东跑新闻的。就从第二天开始，你看报纸啊，报出来的呢，有钟元峰被杀，嫌犯呢已与政坛有关，屏东政坛人物有关，就这样子。有目击者，有笔录，但是这里面嫌疑犯的名字从来都没有出现。
媒体嘛拢惊伊啊，媒体才敢甲报声。当时屏东地方媒体还分成两派，一派与郑泰吉友好，而另外一派就算与他不亲近，却也不敢乱写。因为郑泰吉他自己有赌场，有一些媒体记者甚至晚上会到郑泰吉的赌场去当荷官，郑泰吉甚至也会带着他们出国去旅游，不能够一概而论，但是至少绝对不敢写对郑泰吉不利的报道。拿人手短，吃人嘴软，记者接受招待兼职赚外快，在这个状况下撰写出来的报道公正客观还剩下多少？但是倘若媒体不乖乖听话，一旦郑议长不开心，可就惨了。当时有一篇影射郑泰吉是黑道的报道，就让郑泰吉在媒体参叙上大动肝火。郑泰吉呢，才讲了没两句话，酒杯拿起来就往那个记者就头就砸下去了，就流血，也不敢对他怎么样，就要走，要离开。你给我坐下。你如果再写我，你小孩住念哪里，你家住哪里，我都清清楚楚，你就等着看。郑泰吉是对屏东大部分的主要媒体、平面媒体都采取很多恐吓，甚至要打打杀杀的作为，就好多同业有些要求向警方报案，有些穿起这个防弹衣。郑泰吉就带着这些小弟，想要似乎在屏东制造出寒蝉效应，去打击媒体。1994年10月14号下午5点多，一群蒙面、穿着白衬衫、黑长裤、白布鞋的歹徒，拿着球棒冲进了《民众日报》屏东分社。诈骗犯那边的一管，《民众日报》的报社啊，规间一楼加二楼拢砸得稀巴烂啊！案顶阁有好像3-4个职员吧，但是职员拢早已经病离了，也不要理了。短短几分钟的时间，门口的玻璃全砸碎了，刚换新的电脑也成了废铁，桌椅、柜子全部倒了，满目疮痍。把我推进去厕所里面，而且把门关起来。那所以我只听到短暂时间里面都是打玻璃啊、打电脑乒乒乓乓的声音，还有碎玻璃的声音。他是尹凤兰，《民众日报》被砸的那一天，他正在现场。当时的他怀有身孕，挺着大肚子，因为惊吓过度，差一点连腹中的孩子都不保了。惊吓过度，那造成子宫的收缩，那你就知道那个惊吓程度有多高哈。那我记得我事后还赶快跑到医院去检查。郑泰吉砸报社，这一砸3个记者受伤，包括了采访中心主任林峰也身受重伤，住进了医院。郑泰吉来砸我们报社的时候，他亲自带队，但是他没有露面，他在距离我们报社大概50公尺，坐在那边看。那么第二天，因为我受伤了，他到医院来看我，就描述当时的状况。哎呀，多少人啦、啊，这蒙面啦、啊，来造报社啦、啊。那我就笑笑问他，跟他讲，我说议长啊，你是这么了解的，莫非你也在场？砸报社，隔天还亲自探视伤者，挑衅警告的意味浓厚。但不止《民众日报》，一部资深媒体人刘俊耀，当年在省议员选举期间，他从台北南下支援，也因为一篇报道被郑泰吉追杀。暴力笼罩屏东，然后政坛重量级人士涉案，这样不得了。当天晚上我就接到那一个亲郑泰吉的那个特派的电话，他说：“俊耀啊，你是来支援的，你来支援你就不要惹事。”然后他就说：“你。”还可以跟太给他回去的，阿伯也不会帮你爽。后来他回到他住的地方的时候，他发现他的租屋处都已经被收过了。从那一天以后，他就不敢再回去他租的地方。我就把所有的家当啊，通通睡在车上，然后等学校的人家小学啊下了课，我赶快呢就是跑到学校里面去那个洗手台，在那边呢洗衣服、洗澡，然后就把洗的衣服都湿的都晾在。车子的后面，我就每天睡在车上呢，跟他写新闻，每天报道他。为了用手中的笔跟郑泰吉抗衡，刘俊耀每天躲躲藏藏，就怕自己的行踪被掌握住，人身安全会受到威胁。假设我是到这个屏东县议会要去采访，可是我就把车停在了大概2公里外的一个小巷子里面，反正没有人注意到的，沿路都要注意看有没有人在注意我，所以那个时候几乎是。真的是草木皆兵，你知道吗？好，那杯弓蛇影。
这个郑泰吉连记者都敢追杀，难道普天之下都没有人治得了他？当你哈黑道跟白道整个勾结起来的时候，很麻烦，非法的变得好像是合法，连线找不到证据。当你检察官、警察这些全部混在一起的时候，更麻烦。最麻烦是当你媒体也夹进去的时候，几乎就是牢不可破。台湾即时录每集最新的内容首播都在每周日晚间11点钟，中森新闻5P频道，请您准时锁定。